准講笑話，大路上盡是大哥，細路退下。大路上是大混戰，公開比較的是手瓜，無需夠資格，只要夠誇。大路上是特大馬燈槍廣告話，大路上盡是大 show， 要爭顯碼。大路上盡是廉價哲學，3個37打。不過講緊別人閒話，個個直去未見得你我不可越過他。處處路障未見得你我必須要害怕。大路要是太逼來吧，若有我帶隊，你要參觀細路嗎？人生間終於冒險一下。我帶你走，你會喜歡細路嗎？能給我10分鐘嗎？帶你看看他，順道問問自家開通嗎？哥頓好似有啲嘢講喎嚇。細路當住走亦瀟灑，無需要給我定行程吧，個個直